小狮子，等等我！小狮子，小狮子可有喜欢的人？小狮子喜欢什么样的女子啊？反正不是你这样的。等等，既然小狮子不会喜欢我，那你就得记住我。哎，你干什么？那让鸟回来啊！无聊。哎，要不然你亲回来啊？胆小，站住！谁让你不喜欢我了？那我就只能想办法让你记住我了。你亲回来，胆小鬼！